危机时刻祷告神救援。朋友平安，让我们陪你读圣经，一天一章，生命发光。今天来读诗篇第七十篇。这是大卫所作的一首求告诗，节录自诗篇第四十篇十三到十七节。从这段祷告中感觉得出来，大卫当时的处境已经是相当危急，甚至可说是命在旦夕。即便如此，大卫依然紧紧倚靠上帝，他把未知的每一秒全然交托在上帝的手中。让我们起来读诗篇第七十篇。诗篇第七十篇。神啊，求你快快搭救我。耶和华啊，求你速速帮助我。愿那些寻索我命的暴愧蒙羞，愿那些喜悦我遭害的退后受辱，愿那些对我说啊哈啊哈的因羞愧退后，愿一切寻求你的因你高兴欢喜，愿那些喜爱你救恩的常说当尊神为大。但我是困苦穷乏的，神啊，求你速速到我这里来。你是帮助我的，搭救我的，耶和华啊，求你不要单言。大卫向神所做的呼求，其实在原文中更显得直白哦。开头第一句他就说，神啊，救我，耶和华啊，帮助我，赶快。这句话就是他在非常慌忙的时候所完成的祷告，虽然很仓促，可能还有点不礼貌，但却非常真诚。鼓励你，当生活中发生非常紧急的情况时，你可以马上呼求神，直接向神祷告。相信当我们祷告是出于对神的信靠时，即使没有很长，也没有特别华丽的词汇，神也必垂听，并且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。我们前祷告。亲爱的耶稣，危急的时刻求你听我的祷告，并且伸手拯救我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祝福你勇敢开口向神祷告，就真实经历他的帮助。陪你读圣经，我们明天见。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。